午夜时分，公司新来的美女员工还迟迟不肯离去，但她并不是多情了，只是忙着蹭网回复自己的舔狗们。公司里另外两个老油条已经准备打卡下班了，还劝诫美女不要待太晚，否则会出事。不料他们自己反而先中招了，眼看着办公室内鬼影晃动，两人吓得直冲楼梯而去，美女还一脸懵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回过头来准备拍点美照发朋友圈。就在这时，她察觉到一丝不对劲，身后的鼠标猛地掉落，椅子也无端晃动起来，原本黑屏的电脑也都开始闪烁，美女瞬间吓得口吐芬芳，然后快速逃离了。你以为这是在闹鬼吗？当然不是，这只是公司的两个老板惩治员工的小手段罢了，他们可不想付给员工额外的加班费。在确保大家都离开以后，平头哥准备出去买点夜宵，不料椅子居然又动了起来。看到如此诡异的画面，平头哥丝毫不慌，一眼就看出是有人搞鬼，原来是先前离开的老员工大壮和小美，两人经常被恶搞，所以想要报复一下。在平头哥走后，两人也向条纹哥告别，表示这回真要下班了。条纹哥闲来无事，准备去冰箱里拿点冷饮，一开门却看到诡异身影，条纹哥非常兴奋，还以为是谁在恶搞，结果只是扫把而已。这时冰箱门也反常的动了起来，条纹哥上去就用脚堵住，还以为是平头哥在里面呢，没想到平头哥却从外面走了进来。那冰箱里是什么呢？条纹哥百思不得其解，正准备离开时，门却被猛地打开，里面钻出一只阿飘。这下条纹哥绷不住了，吓得直接窜了出去，不料外面还有一个。条纹哥一阵心肌梗塞倒了下去，原来大壮他们根本没走，这是他们和平头哥联手做的局。几人正笑话条纹哥时，却发现他真的没呼吸了，关键时刻还是平头哥有担当，表示让两人先走，自己会扛下一切。小美却惊奇地发现条纹哥的眼睛睁开了。